臭国母，御花园里我还帮你说情，今天你一定要对我下这样的狠手吗？大家都是奴才呀！你不提御花园，我还会手下留情。你提起御花园，好，我就再上你几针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和还珠格格做戏吗？欺负了人还假扮好心啊。皇后别这样对我呀，谁无父母谁无子女，为十二阿哥留点阴德吧。你看他正在窗外看着你呢。我太难了。